2015年2月7号 Elite China 在悉尼市中心的外滩餐厅举办了周年庆典活动，共有80多位 EC 会员以及来宾参与到了本次活动中。庆典由悉尼著名的企业家兼主持人迪昂悟主持。活动首先回顾了 EC 在2014年取得的成绩以及过去一年所举办的活动，并对过去一年中给予 EC 帮助、支持和鼓励的会员同合作伙伴表示了感谢。EC 两位重要的顾问 Dr. Caroline Hong 及其商业合作伙伴 David Thomas 为庆典活动致辞，并与大家一同分享了他们对于中澳商业新机会的认识和理解。在活动的第二部分，律师 Bridget 刘和会计师 Luca Pieris 为大家带来了一场信息丰富、内容充实的税务法律交流会，让参加活动的朋友们在庆祝之余也对商业相关知识有了更加深入的了解。在此次庆典活动中，作为 EC 会员的模特 Ariel 薛、舞者 Tina 谭以及演唱嘉宾 Amy 黄更是为大家带来了赏心悦目的时装、舞蹈及歌唱表演。此次活动还得到了 Dr. Caroline Hong 个人、 Chameleon Charter Accountants 会计事务所、 Slattery Associates Lawyers 律师事务所以及 Cinephoto 杂志的大力赞助。同时 Biscuit 视频工作室、 Tokonoma 餐厅、Elistes Code 时装、 Allsource 健身中心以及 Hardest Wine 公司也为 EC 的周年庆典活动提供了精美的奖品。 Elite China 于2013年11月份正式成立，是一个集信息分享与人脉沟通为一体的交流平台。目前 EC 由将近200位来自20多个不同行业、充满梦想与激情的优秀青年和具有社会影响力的企业家所组成。作为一个有着潜力精英与未来商业领袖的人才库， EC 成为了孕育贸易与投资商机的沃土，连接着东方与西方、澳洲与中国的桥梁，更是漂泊在海外的华人青年们的心灵家园。